看你踏着星光走来，穿越过岁月茫茫人海，听你笑声伴清风徐来，似水如歌歌抵挡阴霾，读你故事里的对白，一路走来总有太多无奈，想为你建造秘密花园，看爱你的我们不曾离开，你用心演绎每个精彩，诠释出角色灵魂姿态，你珍惜每次机遇和挑战，把我追逐信念痴心犹在，喜欢你笑得这个小孩，喜欢你暖阳下静静发呆，喜欢你无拘无束的做自己，喜欢你认真自信和果敢，追梦的路注定不平坦，会路过艰辛，会路过黑暗，冲动梦想你却不会孤单，我们在身后永不散。哇，好，可以把那个音乐直接开着，音乐直接开着。盼望与你共看繁华灿烂，唯愿你参透人间温暖，唯愿你春来触不到冷寒，唯愿世间是非皆与你无关，唯愿你被时光温柔灌溉。再唱一下吧，唱一下。回头看，绿色海洋会去，只为你勇敢。只见了你遗憾，我们未来有你主宰，依然守护许诺永远，我们的故事不说完、是的，我们的故事不说完。我觉得此时此刻好像也不需要再说任何话了，在你的歌声当中和在我们背景的音乐当中，我觉得所有人都在回味今天晚上的每一分每一秒。这首歌当中有一句词我特别喜欢，大家说要为你建造一个秘密花园，然后怕爱你的我们不曾离开，好像每一句都是对你的一个叮嘱，更是大家最直白的。穿越过岁月茫茫人海，我就也不太会说，就似水如歌可抵挡阴霾，我也都好好的，大家也都好好的，就演好每一个角色。还有外面的果哥们，回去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。你们的热情我很感动，也很温暖。谢谢我觉得今天不管是你对大家说的话，还是所有果果们写给你的信对你说的话，还是我们当年一起说的那一句你若盛开清风自来，我们所有人都要好好的。对，你若盛开清风自来。我希望所有的果果们，你们也是一样，你们的清风一定会到来。我们用这首歌的最后一句来结束我们今天的这场生日直播。他是这么说的，依然守护许诺永远，我们的故事不说完。要再一次祝诚毅生日快乐，我们又一年的约定要变小红书。